山东大学中外学生学办项目引发社会的关注。昨天下午，山东大学的官方微博发声致歉，表示学校将会对学办项目进行全面的评估，认真总结反思，不断改进工作。山东大门常打开，欢迎洋人兄弟，不管亚非还是欧美，哪怕来自北极，不管白人还是黑人，只要是外籍洋人大爷，别客气，伴读女送你。山大欢迎你，超国民的待遇，留住洋人大爷能提高兵器。山大欢迎你，来这里能送你美女，让你夜夜知醉敬你。孔孟只想见老外，为何怒眼鼻息？某些国人骨头太轻，总是长跪不起。美外大学丢人献丑，就应该关闭。这种学校办教育，会无人子弟。山大欢迎你，伴读女陪着你，让洋人在这里不舍得离去。山大欢迎你，洋大人就是了不起，在这里能横行不羁。山大欢迎你，给您最好福利，山大的陪读系全世界第一。山大欢迎你，一个人陪三个美女，为了方便交流学习。山大欢迎你，举拳笑之无力，只为了能换取杨大人欢喜。山大欢迎你，陪读的名片很亮丽，注定会遭国人唾弃。胶片头片尾功能全被砍掉，视频合并功能再也找不到。画设备上传几百里通通被取消， MP4 也播放。强画质全都变成历史，画面旋转播放记录为何都给删掉？无损音频不会崩溃，就算烧高香，播放视频出屏保不停动鼠标，心跳跳隐隐只能进退十秒，减弱模式迟迟就跌落，心跳跳一一究竟有没有测试好，就发出来让人吐槽，心跳跳一一。